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的这个话题呢，叫做探索创业者之路。其实从今天的意义上来说，今天的阿里巴巴我觉得已经不能叫创业公司了，但是它曾经是一家创业公司。但是无论阿里巴巴多大，我觉得阿里巴巴内部保持得非常好的是它的这种创业的精神。而这种创业精神可能是今天我们在场跟这么多朋友们一起分享，大家可以共同交流的东西。因为这种创业精神，我觉得是中国经济过去十年二十年走到今天的一个很重要的元素，也是中国经济能够将来走更远的，立于世界更强大的一个位置的一个精神支柱。这可能是一种新的中国梦，也是中国新的一种年一代人的思想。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不因为今天阿里巴巴有多大，在座各位所在的公司是多小而有不同的。我加入阿里巴巴这十多年，我觉得我最幸运的哈，不是说在阿里巴巴成就了多大的事儿，我觉得所有重要的事情自己只不过是里面的一个微不足道的参与者。但是这十多年来的每一次参与，都使得我自己无论从职业生涯上还是从整个人生经历上变得更丰富，变得更喜欢，更满足和有成就感。我自己没有做过创业者，但是我不知道自己会不会有一天也有勇气像王老师一样去创业。那我想创业固然有一些可衡量的结果，但是创业更重要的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在我的内心就是一个把自己的信念，把自己的坚持和梦想一点一点靠自己的努力把它做出来，或者哪怕做不出来，我至少经历过的这种感受是我们最宝贵的东西。今天分享的只是我自己的一些个人的心得，我觉得我不敢说我代表阿里巴巴，但是这些心得最有感觉的部分恰恰是过去跟阿里一路走来的十年的。第一个就是阿里巴巴有一个做事方式，我们叫做虚事实做，就是那个事情看起来好像不是一个很刚需的东西，是一个讲讲嘛也就过去了，甚至在有的地方他讲讲就当是做过了啊，说过就算是做过了这样的一个事情。但是在阿里巴巴我们却非常扎实的去做它。那么最典型的在我心目中就是阿里巴巴的文化。文化这个东西啊，价值观讲起来是每个人内心的一个诉求，也是常常我们有的时候在网络征战当中，大家在讨论当中把自己置于一个制高点去批评别人的时候，就喜欢上升到这个高度，哎，咱俩价值观不一样，这个没什么好说的。那价值观真正具体的落下来它是个什么东西？阿里巴巴从前我加入的时候是2000个人，2000个人的时候，我觉得一件事情达成共识，当时觉得在我心目中是不难的。因为我去阿里之前，我待的那家公司是15万个人，全球化的一个公司，也是500强。我觉得只要一个声音够强烈够清晰，在15万个人的公司里面都能传播，到了2000个人的公司里面没什么了不起的。然后我刚进阿里巴巴的时候也超简单，马总说总监们开个会，这个在跨国公司可能要提前一个月做筹备选址啊通知啊，结果在阿里巴巴就是我坐在那儿上班，忽然进来一个人到门口喊了一声 Echo 去开会了，然后啪就跑上去了，结果就一家公司的所有的总监就在那儿就开了个会，好像看起来挺容易的。但是到了今天的阿里巴巴有3万个人，加上我们的外围公司有4万个人分布在全球各地，我们对一件事情的看法已经有了非常多的不一样，有的时候甚至是根本上的不一样。那么这种不一样在一个组织内，它既是开放透明的一种呈现，因为有不同的观点加入进来，但是作为一家公司我们又必须要行动一致。所以这个事情就要从最虚的走到实的。我们每一个阿里巴巴的员工走出去以后，都代表了一个阿里这家公司去面对客户。人家看你的时候不会说你叫陆凯威啊，还有个英文名叫 Echo， 还叫苗翠花啊，来看我这个人，而是看我所代表的阿里。前不久我们员工在社会上有点小事儿，我看到那个新闻的大标题就是阿里巴巴某某某什么什么事儿，其实他那个完全是个私事儿。这就是我们生命中要承受的这么一个，你说是轻也好，说是重也好，它就是这样子的，社会就是这样来认定你的。所以阿里巴巴的文化它看起来很虚，但是它怎么落实在每一个人的言行举止当中，这个事情它虚了做就真的变成说说就过去了，或者是我们以前讲什么什么的电筒，光照别人不照自己。那么在阿里巴巴我们怎么把这么虚的事情落实到每个人的头上？
我大概的把整个的文化之旅分成了三个阶段，我呢刚好是第一个阶段我触摸了一下，第二个阶段呢我参与其中，第三个阶段呢我自己在里面有主导的这么一个角色在啊，这也挺有意思的。第一个阶段我叫做 Before 2004哈，我是2005年2月份加入阿里巴巴的。阿里巴巴在此之前的文化的一种表述叫独孤九剑啊，名字就不去管它，至少里面传递了一个信息，就是我们还挺爱武侠的，对吧？然后另外呢里面有九招，然后这个九招我们分在两个维度上，一个维度是指系统，系统带给我们的是发展的稳定性，带给我们的是把一件虚的事情能够落实，包括业务上的，包括思想文化上的。还有一条轴呢是创新，所以大家看到在创新的这条轴上面有开放、教学相长、创新、激情啊。那这个创新总的那个轴上的创新跟细的维度里的创新差不多，但是有一些细微的差别。然后呢在横的这条轴上有团队，怎么把一群人凝聚在一起，2000个人的公司其实要说难，有如果出现利益冲突的时候还是会有一些部门和团队之间的不一样的一些想法和做法，所以怎么凝聚在一起，专注、质量、客户第一。然后所有的出发点大家会发现这个轴的出发点是简易，这种简易不是说没脑袋，不是说什么事情不想过就做，而是保持一种简单相处，一种就事论事，一种对事不对人的这种态度，而且保持一种彼此之间的这种信任，不玩这个办公室政治啊，不搞这种勾心斗角的事情。所以这一切是一个创业公司非常朴素的这种价值观。我最早接触价值观，其实这个独孤九剑还不是我的第一感受，这是我加入阿里巴巴以后感受到的。但是我切身体感阿里巴巴的文化是怎样的，在我加入阿里之前我就经历了。那个经历就是我怎么加入阿里巴巴的。其实我是2005年2月1号入职，但事实上阿里巴巴找我的时候是2004年的6、7月份就找我了。我当时在上海，我在跨国公司里面，找我的时候不是猎头给我打电话，其实我已经非常习惯猎头给我打电话，结果是阿里巴巴的前任的 COO 叫 Savio 关明生，他直接跑到上海，我就直接的莫名其妙的接到一位老先生的这个电话，说听谁说，然后他在业内了解了一下，会说中国话的中国人的这个 OD 好像就那几个，你就算一个，他来找我。找了我以后我就想说，诶，我当时还很不习惯什么有一个公司直接来找我，我就问这家公司叫什么名字，他说叫阿里巴巴。我当时心里猜了一下，因为不好意思说我不知道世上有阿里巴巴，其实现在想想没什么不好意思的，那个时候上海的外企行业里面100个人一定有100个是不知道阿里巴巴的哈，或许有那么一个半个的。所以我说，哦，新疆餐厅啊。那我以前的公司跟餐饮稍微搭点边哈，是搭边的，我就想说那也算是同行啊。然后他就找我，结果约的地方特别高大上，约的是上海的四季酒店，然后我就去了，我带了4页我的简历就去了。然后去了以后他就在大厅里面跟我坐下了，我心里第一个纳闷就是好歹也去一个喝东西的地方，怎么在大厅就坐下了。然后他让服务员送了2杯免费的水，然后我就靠那个水续杯，一共喝了大概2、3杯哈。然后他就跟大厅的服务员借来几张大的白海报，一个白板，就在大厅里就开始讲阿里巴巴的理想、愿景、使命、价值观。我的4张简历他碰都没碰，后来那个白板写不下了，他就把我的简历反过来在我的简历后面画那个组织架构图。当时我的心里面，当他画到3张的时候，我已经做了决定了，我绝对不去阿里巴巴。因为他一个问题都没有问我，哪有这样去招人的，就是给我的感觉说只要我一说 yes 立刻明天就可以去上班了。我觉得这是一家行销公司，很不靠谱，骗子公司。后来我真没去哈，这个04年的7、8月份没去，给我后来造成了多大的遗憾，我想熟悉阿里巴巴这一路股票成长的经历的人都会知道。然后到了04年的10月份的时候，阿里巴巴新的这个 HR 去了，然后他后来找了猎头公司，而且找的是特别高端的猎头公司，从顾问到下面助理都是讲英文的，然后让我心里很舒服，然后我就2005年的2月份就去了。但是在我进去以后我才知道为什么一个 COO 会直接出来找人，为什么一个 COO 会给我喝免费的水。一方面我进去以后我就解读到他身上的那种气息，那种创业者的那种味道，他其实之一的，他做的公司比我更大，但他就是有那种特质，我讲出来反正大家都已经理解了。
事隔多年以后，我问他，我说 Savio， 你当时为什么不好歹问问我，你看看我的水平嘛？他说，你能够在那样的一个公司里面做那么久，前面那家公司规模那么大，你能做那个工作，基本面肯定没什么问题的了，我只是要去看我们今天的公司的这种状态能不能吸引到你，就是那样的。所以这是一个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我进去了以后，我们当时一帮外企的就头很大，因为一开始接到马总一个很重的任务，说价值观要落实在绩效考核当中。我当时就傻眼了，这价值观怎么考啊？这是放在内心的，这是每个人的认同，我对价值观，这是我的生存之本，你说我价值观不好。迄今为止，我们在价值观的考核当中，我们的老外，我们很多外籍员工，他们在给自己诚信打分的时候，毫不犹豫地会打五分。为什么呢？他说诚信这东西怎么可能有问题，不够五分就是有问题啊。但是我们的五分是什么？我们的五分指的是说，你不但日常有很多的这种诚信的行为，而且你在困难利益压力之下的时候，你始终能够特别的维护客户的利益，能够最坦诚的态度来对待周围的合作。这其实你放到人性当中去，它没有那么容易的。天下太平的时候，谁都愿意做个真人君子，但是如果你说真话会让自己变得很困难的时候，当你在维护利益双方冲突的时候，你一定要说我不行，我今天有问题，去坦诚的去把资源放给别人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其实是有很大压力的。但是我们接到这个活儿以后，我们经过了自己的一番洗礼，当时在那个 argue 当中，我记得还产生过各种各样的挣扎。我们这帮外企去的人啊，真是两腿乱蹬，试图说这个事情能不能别这么干哈，把诚信拿来考核。但是马总非常坚持，甚至在那个时候我还听到了一个新的概念，说入职阿里巴巴不满三年的人就不叫阿里人，叫阿里员工。他说这话的时候我们非常伤感啊。他讲那个话的时候，我就当时靠在那个墙边上，在一个很小的会议室里面，因为那个时候阿里巴巴人不多，我当时跟我的那个同伙啊，来自于微软的邓康明，我说哎，咱们在行走江湖这么多年也算有点头脸，来到阿里巴巴都不是人了，我说。然后我就热切地盼望着早点到那个三年。事实上我觉得马总讲的还挺有道理的，到了三年满的时候，好多人都知道我这诉求嘛，因为我到处发牢骚抱怨。然后我们同事就说 Echo， 终于成人了，去内网上去发表一下吧。后来那个时候到了三年的时候，我内心最真实的看法是，我觉得我离阿里人的标准差太远了，我觉得自己完全不是。我给自己定了一个新的时间点，我说要么就到五年吧，五年的时候才认这个人吧。结果真的到了五年的时候呢，我就觉得其实还不太算人，但是我还是在内网上发了一个帖子，因为我好歹很多人把我视作这个空降兵进到阿里还活得比较艰难但是还活下来的一个人啊。我就当时说了一个挺长的帖子，总结起来就是两句话，我说要既做阿里人又要做自己。如果做了阿里人你没做自己，你那个阿里人是假的，你是装的，那么你争取再装吧，装到十年二十年也许就是了哈。如果你做了自己没做阿里人，你就很任性，你不是这个组织当中的一员。然后我讲完以后就获得了广大同学的这个赞啊，点赞哈，点赞以后我自己也挺高兴的，我在内网收到了很多的芝麻，就是员工给我的那个赞。但是后来曾明教授现在还在阿里巴巴做参谋长，他就回到我的帖子上，他回了一句，他说 Echo， 其实做阿里人和做自己是不冲突和矛盾的，不是两个概念。他说阿里人是一个道场，是我们大家共同在里面修炼成为更好自己的一个场所。我觉得一下子哎呀自己就 low 了哈，然后觉得教授讲的话是更有境界的，所以后来我就一直记得这句话，以至于我在很多场合下还是不由自主的会提他。但是这个境界怎么来，可能教授他天生这个异禀哈，他就是这么去感受的。但是我觉得他也是跟马总并肩作战很多年，有这种体会。但是对于广大的人民群众，对于阿里巴巴从2000个人到今天40000个人这样的一个体量，广大人民群众他怎么去体会这个？后来我们终于做了一版行之有效应用了将近10年的，一直到2014年才把它改掉的，但是内容没有改，我们只是在考核形式上略改的。但是这个10年里面，我们就是用一条一条的行为化的描述来考核价值观的，6个维度的价值观，3条做人：激情、诚信、敬业，
三条做事儿：客户第一，团队合作，拥抱变化。每一条每一个维度里面都有五条具体的行为描述，落在动作上的。比方说诚信里面就有一条，诚信的三分就是不背后无故的去批评评价别人，不传播未经证实的小道消息。所以你这个行为化到了这个地步的时候，你一下子就可以通过周围人的想，哎呀我猜哦，我估计啊，我看哦，这种话在公司里面就会，你讲的时候别人看看你总是有点怪，你在讲的时候可能就会有人说，要不验证一下吧，别在这乱猜，你直接找当事人问一下就好了嘛。这个就成为一种行为的主流。慢慢的，当广大的年轻的员工在这样的氛围里的时候，被这个30条一直都在考核，一直都在被主管 review， 每一次的考核都是一次面谈的机会，教学相长，老的带新的，他就会慢慢的渗入骨髓。等到有一天，对我最大的褒奖来了，那我一直觉得自己努力的想成为阿里人，这个已经成为我很大的一个诉求哈，人人都知道的一件事情。就有一次我在给新人做论坛做讲座，我去百湖啊，进来就是高管空降进来的时候，我会去给他们讲一些东西，讲完了以后他们就过后给我了一些评价，在阿里互评上给我一个评价，说让我们见到了真正的老阿里人的味道。那这句话比晋升啊，这句话比加薪啊，这句话比多发点股票，都让我觉得很受用哈。其实这个我觉得就是慢慢的在这个人群里面所体会出来的。所以我们在价值观的这个文化的塑造上面，我们有绩效考核，我们有通关制，还有360度对所有的管理人员定期的去 review 你做得好还是不好。通关制就是刚才我讲的那五条行为，从1分到5分，你一分没做到的，你5分做得再好不管用，你不能拿那个更高的分数。全集团只有一个人例外，这个例外的人就是马总。因为当时我们写完那30条，这6个维度每个维度里面1分到5分的时候，我们拿了马总去套，结果我们发现马总那个一分的地方特别难套到，都每天微笑面对客户哈，上班的时间不做与上班无关的事情，我们觉得马总做的很多事情我们很难界定他是不是与上班有关，他出去见大客户啊，见总理啊，你说这跟上班有没有关系，好像也有关系。后来我们拿5分的往马总身上一套，觉得套得靠谱，所以我们说马总就不用通关了吧，直接5分就行了。那我们其他的人我们都是走这个通关制。OK， 所以这是非常严格的一个制度。真的有拿1.5分的，1.5分什么意思？那0.5哪来的？做了一半呀，你没有传播这个小道消息，但是你有背后揣测呀，你有的时候有做到，有的时候没做到呀，那你就拿1半的分数，所以很严格。然后第三个阶段，我们这个阿里文化之旅还是很实，但是我们在内容上有了很多的补充。比方说我们有6脉神剑、9阳真经、3心4力哈，皮实、聪明、自省、乐观这些新的内容填进去，因为我们的业务多元化了，加入的员工也多元化了，对于不同层级的员工我们开始有了更高要求。比方说九阳真经9比6多仨嘛，九里面是包括那个六的，但是多了3个是对领导人更高的要求，胸怀、超越伯乐、眼光是要看到未来的机会，预见一些可能的风险，胸怀是要有更大的这种包容和协作，不是根据自己的屁股决定脑袋去做事情。超越伯乐要求特别严，你要找到比你更强的人，给自己找老板，这个在阿里巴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阿里巴巴的组织部，我们每一年组织部会议开不了几次，就是资深总监及以上的人要在组织部开会，但是组织部一开会里面就有2个奖会在这个会上颁。一个奖是什么？跨团队之间的这种协作的奖，由我们的客服部门来发给其他的部门，说哪些部门对客服的支持好和不好，因为支持了客服有的时候就意味着很大程度上支持了客户，从草莓烂草莓都得上去领奖，无论你多大的官都得上去领奖。所以后来有了我们的总裁去到一线客服接电话，接了电话以后回来就拍桌子哪些东西要去改。我们还会颁另外一个奖，叫做超越伯乐的这个奖，就是为公司找来了非常好的业界的大牛，甚至来领导自己带自己。我们 HR 里面就有一个例子，我们 HR 里面在阅里巴巴多年了，工号是2位数的一个 HR 的这个薪酬福利的 leader 啊，他叫 Cherry， 他是我的好朋友。他在公司随着规模越来越大的时候，感觉到自己的专业能力可能会不符合今天国际化的这种需求，可能有点跟不上，会比较吃力，会影响公司的发展。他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就给自己找来了一个老板，这个人进来以后
层级可能跟他一样高，甚至比他更高，但是他就把自己的汇报线我汇报给了那个人，而且招来的这个人他还陪着他走了很长的一段，带着他辅导他，把团队交给他，然后自己现在在下面负责一摊他有足够能力 handle 的一块，非常努力的认真的去做，以支持好这个上级的工作。这就是我们所说的今天阿里文化之旅当中我们虚实实做的呈现的这种状态。那么今天我们因为有了更多的诉求，所以我们也开发了更多的这种系统流程工具来让他们落实。比方说人才盘点，人才盘点是我们一年一度阿里巴巴最重视的事情。马云今年他那么忙，但是基本上重要的业务线他全部都是参加的，他在里面点评谁谁谁，他在里面点评总裁看人的角度，他在里面点评业务的方向和人才的匹配，他其实是我心目当中阿里巴巴最大的人才和组织官。那么我们的433，我们对 leader 的考核是这一百的100%的比例是拆成了40%做业务，30%建团队，30%推文化。而30%建团队里面又考核更细一个指标，叫团队成长性，你所带的团队里面有多少人能力能够发展起来，有一些硬的指标，你的团队里面的稳定性，好的人才有没有流失，你团队的健康性，你团队的员工他们是怎么看公司怎么做业务的。另外还有一个反向指标，就是有没有管理失误，有没有贪腐事件，那个是一个扣分项目。所以433光中间的一个三里面都有大量的数据和指标去支撑，而这些指标你单一的去追求某一个你都追不上来的啊！为了离职率降低我拼命的去哄着大家玩，但是你不产出，你在工作当中对团队没有要求，你也做不成事儿。所以这些目标都是互相牵制来做管理的。但是一个 leader 你今天对公司的要求责任就不仅限于把业务做好，一定包含着要把团队建设好，要把文化做好。 OK， 所以这是433。像 ABC 是对广大人民群众的要求，我们说以前员工绩效考核当中的价值观部分是用通关制，但是随着公司越来越多元化，对价值观的解读会有很多不同的版本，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年龄的人，那么我们怎么增加这种包容性，我们怎么把价值观做成是一个全员参与全员贡献，大家来 upgrade 它升级它的一个东西。我们在2014年的时候我们把价值观的考核改成了 ABC， 做得特别好的叫 A， 我没有具体的标准， A 就是榜样，大家值得学习，我们也没有比例的限制，只要你觉得这个好你就把它写成是 A。 什么是 B？ 符合就可以了，觉得这个没有问题， B 很好， B 就是做到了， A 是榜样。 C 是什么？ C 我们有定义， C 我们有定性的定义，每一条价值观都有一个定性的定义，比方说欺骗客户，比方说工作失误给客户带来损失，这是定性的定义。我们还有定量的定义，定量的定义是什么？你是不是一贯如此？你是不是常常如此？你是不是在多个事情上如此？你是不是给客户和公司带来了重大的损失？从严重性、连贯性、广泛性上来考核。所以这个 C， 那么一旦被打为 C 以后，全部的公司的奖励基本上跟你没有关系了，没有奖金，没有调薪，没有股权奖励，甚至可能还会要被处罚。但是 ABC 我们都不再设比例的限制，刚开始大家就很担心，那 A 会不会泛滥了，每个人都说 A 很好，我说没关系啊，这个世界上多一点美好不是很好吗？多点好事不是很好吗？再说我们阿里巴巴的员工，我们一直都是有个概念，要真做最好的，今天的最好表现是明天的最低标准，我们真的会因为没有比例限制就泛滥吗？其实当时做这个的时候我遇到了挺大的挑战，跟很多的人产生了这种争执，但是我们是实行了一年半到现在啊，我们 A 的比例在全公司总体大概是20%左右，我们没有比例限制，但是最后它产生的就是20%左右。然后去年一年2014年，我们由员工的手上自己写出来的价值观 A 的案例12万条，管理人写出了5万条，这12万条加5万条，17万条对于价值观的案例，就是4万个阿里巴巴的员工怎么看价值观的这个行为的。所以我们把这些案例在内网放出来，叫阿里阳光卫，这些是我们要学习的地方。那么他怎么提高标准，让时间的推行，让大家内心所信仰的东西慢慢的提高标准。我举了个最简单的例子，我说今天我们觉得扶老奶奶过马路很好，这个行为别人都不敢扶了，我敢扶，这是 A。
大家都觉得 A 很好，在一个公司里面我们弘扬和崇尚这个 A， 大家都去做了，十个阿里员工有十个人都去扶老奶奶过马路了，我们可能就觉得这是一个正常的事儿，不是什么特别了不起的事儿。你要想做得更棒的话，你可能就是扶完她过马路请她吃顿饭，然后再送她回家。其实这个好的标准就在我们自己的追求当中把它给升上去了。所以这是我看虚事实做当中怎么把这么虚的事情能够做得好。OK， 那其他的我就不去多说了。双向反馈、360评测中心以及 HR 的大数据的这种管理，我们都是在去把一些好的东西，我们要的东西给它用很实在的具体方法把它烘托出来、渲染出来。所以我们借阿里文化之旅来跟大家谈这个虚事实做这么一个做法。在我心目当中，那个虚的事其实是一个，它不是界定的很清晰一二三四五的动作，它是内心很高的一个追求，它有很大的弹性，我们可以把它不断地追到极致。那个实作表达的是一种态度，我在这件事情上不是说说就算的，我在这件事情上是要结果的，我是一定要把这个事情给落实下去了，表达了一种创业者、创始人、管理团队的在乎的那个程度，所以你才会落得那么实。实作以后虚的事情它就不虚了，随着时间的推移它会积累上沉甸甸的很厚重的企业的文化的根基。好，这是我这么看这个事情。那第二块呢，我们也有一些事情是实的事情虚了做。我们有个叫能力雷达图，在每家公司里面啊，稍微成型一点的公司都有一个叫做岗位模型，大家都很熟哈， job code 叫做岗位加族群 job model 哈，岗位数值能力的这种描述。那在阿里巴巴也是一样，会有不同的岗位描述，因为岗位决定了这个人的做什么、怎么做、怎么定义他，以及市场上应该配给什么样的薪酬和待遇，这是一个很实的事情，大家都知道吧？很多顾问公司都会去卖这个岗位模型。那么在阿里巴巴，我在05年的时候，我尝试过去做这个岗位模型，后来我发现做不出来，因为我一下到了创业公司以后，我发现好多看起来他不职业、不专业的人，他却在那个地方把事情做得很好。因为他很有激情，他很努力。那这个怎么回事？当时我尝试做，结果一发现做了100多个这个岗位出来，这个中间还有很多交叉。我当时确实也做了一版，用了一段时间，但是不是非常好用。但是这个岗位层级你不描述吧，他又不行，因为到了年底晋升的时候，员工就会问我运营的岗位 P7 怎么升 P8， 请问对我的要求是什么？那个要求你放到100个 P8、P9 的运营的那边去，他会给你100个答案。但是这100个答案你一定要有共识啊，否则阿里巴巴的运营就变成人人都能做了。所以怎么去解决这个弹性和一个确定性之间的这个问题，我在去年前年的时候，我就尝试着用业务上的这个所谓的大数据，但 HR 的数据比业务的相比还称不上是大，但是用数据化来做，用信息的这种归类来试试看。所以我们就把行业里面的关于这个岗位的能力的认知先做一个基础模板。我访谈了很多的这个专业领域里的人，光是那个产品负责人的会我大概开了有4-5场，然后来问这些在公司里面产品的大拿、运营的大拿，你们觉得这个岗位不同层级的能力要什么？他们巴拉巴拉巴拉就搞了很多的版本，然后我呢就把这些版本梳理成岗位的认知 job code、 job model，然后我把它用起来，我把它用在年底每个员工都会进行评价的过程。我去年推了个一表计划，每一个阿里巴巴员工都有一张表来回顾你的全部，然后把能力的回顾这个部分放进去，大家自己来填我在哪些能力上表现得好好坏坏。然后主管呢看到员工填了以后，主管来给他一个回应，说你觉得这个好好坏坏打分啊，如果是1到10分的话，6项能力我认为你是自己觉得是8899，可能是66，那我呢是觉得是6677，可能88哈。然后我这是主管对你的认知，那主管就会去写为什么，我为什么对你能力是这样认知的，然后我又觉得你这个岗位吧，这个6项能力不是最重要的，里面可能有另外2项更重要，我就关掉2条，另外写2条。经过这么一轮下来，40000个关于不同岗位的能力进来了。阿里巴巴有1000个产品经理，大概那1000个产品经理背后就有1000个产品经理的主管，所以1000个产品经理加1000个主管对这个岗位的形成的2000个的这个认知，我们在数据库里面，我把这个数据库跑起来以后，我就实实在在的拿到了一线的打仗的场景里面
2000个在做这个工作的人，他们对这个岗位是如何看的。我把这个数据，2000个数据，我当然是整理过的哈，再交还给公司里面做产品、做运营最厉害的这些人，请他们去看，这是对我们岗位的这种认知，大家认同吗？首先认同不认同符合现状，然后再去看这些考核标准，大家愿不愿意用它来选育用留人，然后再来看这些能力跟业界去比，我们跟腾讯去比，我们跟百度去比，我们跟 Google 跟亚马逊去比，我们的这种能力要求是不是符合整个社会上的行业的一个潮流以及对未来性的一个满足，大家觉得是 OK 的，好，我们把他们经过校准的这个标准再一次的输入到系统里面来，然后我们再形成一个新的认知。所以这就是不断的用数据去调教这个模型。所以这个里面的模型就不是我写的了，这个里面的模型是每一个人写的，你有一个人写就产生一条，再有一个人写产生一条，再有一个人写产生一条，最后所有的这种看法我们做一些加权，做一些统计，它就会变成一个新的阿里巴巴我们对这个岗位的一个认知。而这个认知是随着业务的奔跑一直都是不断的在 upgrade， 而且是 update， 就是不断的更新然后不断的升级的。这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叫做实事虚做，看起来这是一个要描绘的很清楚的东西，但是我们包容了它的这种不确定性哈。所以实事虚做在我心目当中，无论咱们对创业公司也好，对固定的公司也好，要想对一些传统公司要想做一些创新也好，我觉得里面呢，它其实是对一个已知的有定论的事情不去依赖它，不去固守它，而是去想一些创新突破的方法，能够接受更大的弹性，能够做出不一样出来。所以这是对新思路和新方法的一种探索，这是我讲的这个实事虚做的部分。那么这两个部分是我们之前谈的，就是好像阿里巴巴在做事上面的两个招数哈。那跟这个大会的会务组在讨论的时候，大家也提出了一些现在创业者比较典型的一些很具体落实的问题。那么这些问题呢，我觉得我是没有答案的，但是我愿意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一些思考，因为我自己做这行嘛，头上顶着一个所谓人力资源研究的这么一个角色。我的运气的地方就是除了做研究，还会有阿里巴巴那么好的一个平台，把我们经过大家团体讨论，可能某一个人想出来的，某两个人想出来的方法，但是群体决策以后，我们有一个非常好的环境去实施它。所以这些既是思考，也是这几年的一些实践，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一个思考呢，就是岗位层级的这个必要性哈，说我们创业公司要不要定岗位层级。我觉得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我没有办法帮大家做决定。我在外面每一场演讲，我也很多时候去 B2B 为那些中大型的一些民营企业去讲一些HR 方面的这种东西，每次讲完了以后呢，下面的企业家都会围着我，就问我那些问题，问他们单位的那些问题。我每次都说我答不上来，为什么？因为人力资源上所要做的所有的这些决定设计，都要跟你的那个业务和业务里面的人的特质和创业者的那个诉求是要搭在一起做设计的。所以岗位层级的必要性，这不是我站在这儿就能回答的问题。也许你的业务类型是需要的，它需要有一个比较严谨的汇报关系，要有一些专业的权威。也许你的公司就是一个创新型的，今天一直都在摸索有哪些可行性可为之处，一个小的 idea 也许就会带来不一样。公司类型性质不一样是没有办法有答案的，我只是跟大家分享在我所经历的不同的组织结构里面，层级和价值贡献它是如何发挥作用的，然后让各位创业者或者在座如果有 HR， 你们可以自己去把自己的脉来下这个药。传统的结构当中非常典型的，像阿里巴巴现在用的这个组织结构当中，在系统里用的还是一个从 P1 到 P14 的，然后有 M1 到 M10 的哈。马总我们有的时候开玩笑是喊他 M10 来了 M10 来了哈，那就是马总哈。然后呢 M11 你们知道是谁吗？还有比马云更高的哈， M11 是马总的太太。我们有这么一个，还是有这么一个层级体系的。那每年还是会有一些晋升的，因为在阿里巴巴内部，虽然我们的业务有很多的创新性，但是我们在工种上面还是有挺清晰的这个能力界定的。但是在很多业务单元里面，也开始逐渐的呈现出，不见得受这个层级所束缚的贡献和价值。我印象中特别深，我2011年在淘宝网做 HR 的时候，我颁了一个奖给一个小朋友，那个小朋友还是个实习生，
在阿里巴巴他还不是正式员工，他就一个人在我们的那个一个技术实验室里面一个平台上就做了一个功能叫一键转卖，就是你从上一在淘宝店里面买来的东西，你回家看看实在不合适，按一个键，你不用自己去拍照片写它的性能什么乱七八糟的，按一个键就把原来卖家做的那些功课就出去了，你就可以接着把这个东西继续卖，而且买家一看到以后就知道这不是你偷偷摸摸在家捣鼓这个东西，是上家挺正规严谨的，这个功能就特别好。我觉得这个对于二手市场的活跃，对于败家姐姐妹妹双十一的时候抢得花了眼过后想要把物尽其用都非常好的一个东西，它就是个实习生几天就做出来了。那你说这么一件事情它是 P5 定义它还是 P6 定义它，我觉得完全不用，只要看这个事情本身的价值就好了。所以在我们的企业内部要有另外一套体系去补充这种层级制可能它覆盖不到的另外的一个区域。那当时我们就是用了这种奖励啊，然后给它做一些创新项目，这种让它能够快速的孵化出来，这样的手段。它其实我自己最近几年一直都有在思考，即使像阿里巴巴这样的公司也可以走那种宽带层级体系，比方说四个维度啊，这四个维度只是我举例子的，那每个维度里面比方说专家你可能就是73开的工作职责，70%是自己带来价值，30%是带徒弟，可能是初级岗位叫做学习者，就是37开，你可能30%是做好你的本职工作，70%是不断的在你的本职工作上面有一些进步，有一些学习，甚至你读了几本书出去上了个课，我都可以把你纳入是阿里巴巴所认可你的一个工作表现，因为在这个学习者的时候你就是要快速学习。其实在有一些小的试点的地方有一点点在慢慢的实现，比方说我们的客服的岗位P1 到 P3 入职还是 P1， 但是你只要考试过了一关你就是 P2， P2 升 P3 可能再经过一些实践你就可以升 P3。 这意思是什么呢？即使是学习你还没有贡献，但是你只要不断的往上学习，我就认可这是你这个阶段的工作表现。所以这是一种小范围的在试点和探索，也是我这几年不遗余力的在很多地方去讲的，但是后面有一套方法论哈，今天我就不多讲了。第三种是一种网状关系，这个在阿里巴巴的内部也非常广泛的有这样的一个状态，在每一个颜色的球球呢就代表了一块事情，这块事情兴起很可能就是一个谁对这个最有感觉，可能是公司任命的，也可能是自己很喜欢做这个事情，他啪就跑去做了，做了以后呢他就把感兴趣的人这么捞进来把他做这个事情，最后做成了。所以在这个里面是没有高低上下级之分的，只有每个人对这件事情的贡献在哪里。最典型的一个事情，去年下半年我团队里面有一个员工，他非常想做 APP， 但是他在我的团队里呢他又很喜欢做我们团队的这个人力资源系统架构的工作，结果他就利用业余时间在集团里面掀起了一个工作叫做应用开发大赛，就号召大家把业余时间号召大家有感兴趣的东西自己来做各种各样的 APP， 搞了3-4个月全是小朋友们自己去搞的。为了推广他们的活动，他们在食堂门口摆摊儿，放弃吃午饭的时间在食堂门口摆摊儿，然后他们就找来公司的美女给大家给开发人员送早餐送午餐，让开发的人员更有干劲儿。因为他自己是个单身大龄女青年，他就自己主导了3-5个人开发了一个牵线红娘的 APP， 现在在公司内部已经有4000多的装机量了。然后我的工作是什么呢？我在他们这个项目的工作当中，我的价值就是帮他们找资源，比方说他们要在申请在园区放易拉宝，还要申请到滨江去搭个台子做宣传，我就帮他们申请资源。因为在公司里面可能一个 P5 P6 的员工去做这么一个事情行政部不让他干，但是由我帮他说了 OK 可以请支持，然后他们就可以去放易拉宝了。我就干了这么一点活，我还干了另外一个活，就是刷脸也是抢资源。我跑到彭磊那边，彭磊是我们的 CPO， 我说彭磊支持创新吗？他说支持。我说要不你给我10000块钱，他说行啊，给你10000块钱，就给我10000块钱。然后我找到我们那个 CIO 郑飞合伙人哈，我在食堂里撞到了郑飞，那段时间谁撞到我谁就挺幸运的，因为他可以为我们的创新大赛做点贡献。我看到郑飞我就问郑飞，郑飞给我10000块钱，行啊，怎么给你？他都没问我发生什么事儿，就立刻拿支付宝就转了10000块钱给我。然后我用这样的一个方式跟苗人凤跟鲁肃啊，这都是阿里巴巴内部的几个大牛，但是我找他们不是因为他们大牛，是因为他们的脸管用，他们在员工当中有那个号召力，还有个就是他们钱多。我跟他们要10000块钱，他们都没有问我为什么，
基本上都是不但给了我，像苗人凤给了我，他还跟我说你再去找老樊要，老樊也很支持创新的，就是樊志明你知道吗。后来我一想，哎呦，还不知道最后结果怎样，也别搞太多，我后来就要了6万块钱，然后我们小朋友们就把6万块钱做成一个大支票放在他们的开发大赛的项目上面，已经众筹了6万块钱的奖金啊。然后过后呢，他们把这个一共开发了39个 APP 上线，弥补了很多阿里巴巴在主流业务上没有做的东西，阿里笔记、阿里理财，还有什么阿里宠物之家，还有周末爸妈，就周末孩子互相托付的这种，还有什么阿里顺风司机之类的。然后这些 APP 里面，如果有人觉得这个 APP 很好用，还可以打赏，所以这个项目的成员他们还可以额外的再拿到一点小钱啊。那6万块钱奖金呢，是毫无疑问，这个肉少狼多就分掉了哈。我后悔没有给他们多筹一点这个钱，所以大概就是这个典型的，就是我现在讲的这种网状的这种关系，是由价值驱生了原动力，然后有对这件事情最感兴趣的、最有能力的人组成一个跨组织结构的群体，把它实现。所以岗位层级还有必要没必要呢？这个答案就不在我这儿，在各位的心目当中，在各位创业者你自己的一个决定当中，你是什么样的一个类型的业务。第二个问题哈，如何平衡专业性和特质的匹配。其实阿里巴巴原来有一个岗位叫做文卫官，5年以上的员工去做文卫官。因为我们越来越发现，在多变的创新的可能人的能动性、兴趣、对客户的价值更有感受的人，他的这种特质有的时候会部分的弥补专业性的那个不足。阿里巴巴前后几任 CPO 都不是 HR 专业出身的，但是在我心目当中，我觉得他们比专业出身的 HR 更能够抓到本质，更能够抓到核心的特质。所以你到底是专业性更重要，还是特质相匹配更重要？在我心目当中，其实呢，这两者啊，它可能一个呢，我觉得是一个比重的问题。可能创业公司你在招人的时候，你招这个专业领域的，你不见得要招他顶级的，你可能是招专业性上面基本符合需求，满足你在这块业务上的这种诉求，不见得一定要多大的大牛，但是呢，他是对这件事情更有兴趣的，他的特质跟你是更匹配的，他更能够跟你走长远的。但是这个中间的度的把握，到底是6-4开还是4-6开，我是没有感觉的，谁招谁用谁说了算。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一定没有100%的科学和准确，是中间有很多磨合的这个过程。我想马总最早的创业的人应该不止18个，但最后只有18个走到今天，这个中间就是一个自然淘汰的这么一个过程，自然筛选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这个我没有答案，但是我想说的是，创业者必须要有这样的一种意识，所谓的找到专业，就是让你把事情给做得比较正确，更有效率，更快速。而所谓的特质是意气相投、志趣相投、志同道合，遇到困难和压力的时候，这些人是能够跟你一起去迈过那个坎儿的。这个把握，我想所有的创业者对人性的这种洞察是大家必须要去自己走过的一条路。还有下一个问题哈，公司招什么样的 HR？ 这个问题其实跟上面的非常非常像，因为在互联网的业务形态下面，以人成事的特质特别强，就是这个事情放了一个什么人，他可能就会做成什么样子。不怕大家笑话哈，我今年在阿里巴巴被提报晋升了，反正这是我挺多次的被提报晋升。其实我自己挺意外的，因为我始终觉得，我觉得我第一我不需要晋升，第二个呢，我也觉得不叫不需要晋升，就是那个事儿对我来说没那么重要。他好像就是在巨大的工作满足感的时候，又额外的给你加了一勺子分糖，我觉得挺好，但也没有那么好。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奖励啊，挺好的，我就跑去述职了。然后述职的时候，得到很多反馈，最后就是没有通过嘛。没有通过就是有很多地方是需要提高的，但是没有通过的地方我都忘记了，因为自己也知道自己的毛病，慢慢改呗啊。都是自己很熟的人给反馈，但是他们给了我一个认可，这个认可让我觉得挺意外的。以前我常常把这个认可给别人，但是我没有想到有一天对于我这样一个职场老人来讲也会有这样的一个认可。认可是什么呢？说是对于做新型的人力资源系统这件事情，业内呢也没有这方面的专家，公司虽然几年前认为这件事情很重要，但是也没有办法去派一个所谓的专门的人放在这个位置上去做。你呢
放下了自己 HR 所有的过去的这种什么积累啊、成就啊，就去从一个自己完全不熟的领域，就这么巴拉巴拉的做到今天，哎，做的很有意思，做成了一个产品，自己也变成一个人力资源的产品架构师的这么一个角色哈，也挺好玩的。我现在还在自己慢慢的在学数据了，这是我以前加入阿里之前绝对想不到的。那这个东西就好像是放了你这么一个人在这儿，大家也没想到，你偏偏刚好好这口，然后就把这事儿做成了。如果当初放别人的，这个事儿可能会更好，也许是个别的样子，但就不是你做的这个样子。我觉得这种状态，连在我这样的一个职场老人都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所以我们广大的创业公司里面，我觉得是一定要去创造这样的一个机会，一定要让这种事情能够更大程度的去发生的。所以创业公司招什么样的 HR，专业素养一定必不可少，如果不是过去那么多年的 HR 的这种积累，可能今天做的人事系统里面抓不到人性的那种主流和脉络。但是你又不能拘于那个形，你又必须要实用，所以你有的时候又得放下 HR 的那些术。所以你要问我的话，那个 HR 的专业性要高于术，近乎于道的这个 HR， 我认为你是可以在创业公司里面做得很棒的。但你没有那个术呢，你会在基础的怎么发工资、招什么样的人、怎么吸引人、怎么进行组织的搭建、怎么保证最高效能的这种组合，你又会在这个地方掉链子。所以我认为创业公司要招 HR 是有高专业性，但又是能够落地的，放下那个专业的那个壳和那个皮的。我又想不到一个更好的词，我就想说是并肩作战的设计师，这是我内心的答案。设计师的意思就是他不拘泥于形，但是他的专业是高于形的，他可以为业务量身定做最适合业务的组织模式，但是他的精神上、精气神上跟创业者是意气相投的，他有信仰你这个做的这个事情，跟你能够并肩作战，而不是你是业务要这样做，我是 HR 要这样做。那我在阿里巴巴这么多年的经历当中，我自己其实是走过弯路的，建立了强大的 HR 体系，但却不能得到业务的认可。我曾经有一小段路就是这么走的，但是我充分体会到这个背后的那个味道。最后一个问题，创业者与平台型的公司的关系。阿里巴巴出去了很多的创业者，因为他们在阿里巴巴待得久，非常喜欢阿里的管理模式，出去以后就把阿里的模式搬出去用，但是搬出去的人大部分都失败了。其实在05年就很有意思，05年我们在屋子里面刚讨论完了一版阿里巴巴价值观六脉神剑的30条描述，一个月以后我到现在还记得那家企业的名字，05年的事儿哈，我在一个卖油漆的，我就不公布他的名字了啊，一个卖油漆的网站上面，我就看到了一模一样跟我们那个30条一个字都不差的价值观的描述，所以很多人很紧张的跑来找我，哎，可我人家抄我们的。我看了一下以后我说不紧张，我说如果他内心认同，他不抄也是他的，我们只是帮他整理了文案，他内心不认同，他就是一张纸，写在那儿就写在那儿了。大家理解我的意思吗？创业者他完全去套这个阿里巴巴的时候，我觉得一个呢是被阿里巴巴的那个成功诱惑蛮大的，那你成功了，所以你做的一切都是好的，但是阿里巴巴走过的那个弯路他就没有看见，这个好不是你表面上看到的那个好，是背后有很多铺垫的。然后还有一个呢，我认为的可能性呢是阿里巴巴的那个好，它那个背后也是有很大的一个理论的基础和建设的。如果你不到后面去拿那个基础和建设的东西，直接去拿最后的那个成果，我觉得它少了中间的一个连接的这么一个路径，讲道理可能有点空。我举一个例子哈，就是有一年淘宝的一个目标，也是听了就是马总跟淘宝讲了一番话以后，三年阿里巴巴要做到双百万年交易量100万的卖家的数字。所以这个目标放在那边的时候，有两种声音的做法。一种声音的做法啊，三年双百万，那100万的卖家才是一个中等卖家，所以呢我们第一年做20万，第二年做50万个数字，第三年做100万。那如果是这样去理解，你的那个做法是什么？你的做法就是每年搞更多的商家进来，扶持更多的商家，你还是用运营的这个手法去做。但事实上我们讲的三年双百万背后的东西是什么？是因为还有一个前提，是在阿里在淘宝上面做生意，如果年交易量达到100万的话，
打算是15%-20%的这个利润率哈，就是这个收入的话，大概一年可以有20万的收入。我们认为20万的收入是可以在中国比较好的支撑一个三口之家的生活，算是一个小中产吧。那么对于社会的经济发展来讲，让人民安居乐业，在淘宝上生出很多的创业的工作的机会，让大家能够过上好的生活，我们认为这是一个起点的门槛。而且你一旦做了一年100万交易量的时候，其实你已经摸到了做生意的门道，你将来就有机会可能会做更大，而不是小打小闹的。所以这个100万交易量背后其实是有做平台，鼓励更多的人能够创业，能够通过自己在淘宝上的业务能够成就自己的生活的这么一个理念诉求在里面。所以最后经过当时我很佩服三丰哈，三丰是原来淘宝网的head，对于他在发布到淘宝网内部的管理层的时候，业务上的时候，他把这个目标的还是3年300万，但是他做的分解的措施是第一年就做100万个年交易量在淘宝10万，但我不记得是10万还是20万的这么一个卖家的这样的一个目标。也就是第一年我们就先要去做100万个数字的卖家数，但是它可以刚开始的交易量小一点。这个对于我们的运营挑战非常大，你一下子不是面对少少的成型的商家，你一下子面对是摸不着边际的100万，这就促使我们去做平台，要用平台规则的方式让卖家去自理，这个在实现路径上、战略路径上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想讲的是，如果外界的抄袭，你做一个电子商务的一个垂直也好，做一个平台也好，你如果是抄袭阿里巴巴，你光看到3年300万，你不看到背后那个出发点和这个源头是这么做的话，你的学习很可能就变成是说，就追求那个量，一年扶植一个大的，明年再扶植一个大的，就变成是这样子了。我只是举了一个业务上的例子，因为文化价值观上的那个我很难用成功失败做得好和不好，因为都是创业者自己，他自己站在上面说我学阿里巴巴学得不行，我最后没学好，但我不能站在这边说他没学好，我觉得那只是他走在他自己的路上的一步而已。所以创业公司和平台型的公司今天是什么关系？阿里巴巴作为一个曾经是创业公司，今天走到了平台，我觉得对于广大现在还在创业的公司来看阿里的时候，你一定要很清楚地知道学什么和怎么学。而这两个问题的背后是，今天你所带领的业务处于什么样的一个状态？是要生存活下来，那你就从阿里巴巴去学会阿里巴巴在最困难的时候他坚持了什么，放弃了什么活下来的。如果你现在的公司处于要做大做强的这个阶段，那你就去学习类似于阿里巴巴或者中国其他的那些由小做到大的公司，他们在可以安逸的时候，比方说阿里巴巴在做 B2B 也能让自己活得很好的时候，为什么要去做淘宝？做了淘宝做得挺好的时候，为什么要去做支付宝？在我们大家都觉得做电商可以活100年的时候，为什么会去做阿里云？你就去学习怎么自我不满足。阿里巴巴为什么在文化当中有拥抱变化？拥抱变化的最高境界是不满足于现状，创造变化以更多的创造未来。所以你不是拥抱变化，其实还创造变化。为什么有今天的最好表现是明天的最低标准？这是创业公司从小从中等做大做强，自我挑战，推翻自己不满足的一个精神。所以这是创业公司要去学习的。以及做大了以后，当你已经对很多人负责的时候，你怎么走到社会责任？社会责任怎么能够把你的眼界和格局放大，回来指导你当下的业务，不把它越做越小，不把它做到局限，而是能够有更开阔的那种视野。最后总结的一句话就是，创业者非常了不起。我相信每个创业者的内心都会有对某一件事情的信心、信念、坚持，或者是往小里说是你的一种诉求，你人生当中的一个愿望。那么这个愿望是支持你的一个最大的动力，我觉得大家一定不要放弃这么一个原动力，然后在这样的一个动力的情况下去吸收、去吸纳整个环境里能够给到你的声音。所以回头想想，马总讲的很多话很像是分话。我刚进阿里的时候，我觉得哎呀，马总那个嘛，按照我以前学的东西叫做给一个充满理想、愿景、使命感、图像化的，每个人看到以后为之召唤的东西放在那儿，然后吸引我们大家往上努力。因为它很高，所以你玩命的跳都跳不到的时候，就把潜能给释放了。我本来是从这个技术上这么理解的，但是经过了这10多年在这家公司里的做的时候，我觉得那些话它不是分化，也不是预测，
他是内心很强的一种信仰，这种信仰使得他在做事的时候无所顾忌，心无旁骛，追求大情而不是小情，追求大的目标而不是小的目标，然后再采取的决断力异于常人，看到的东西异于常人，再加上强而有力的执行的团队，思辨执行的团队，走到了今天。所以创业者心中那个原动力是最宝贵的东西，然后对整个环境的包容接纳吸收，壮大自己，最后做自己所内心坚持的决定，我认为这是最重要的。我没有做创业者，如果有一天我去创业的话，我想我的每一个决定我都会视为答案，并且为此买单。这是我想今天跟大家所分享的所有的内容，谢谢大家。